幻想无数部，动视真格。大家好，我是浪迹。今天呢，又请到我们的新的女嘉宾菲菲。Hello， 大家好。对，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为什么很多时候一个男生他和女生的关系永远没办法升高，就是没有办法从朋友跨过到恋人那个点。那么首先呢，我想问一下菲菲，就说你也是女生嘛，我看你颜值还是挺漂亮的，那为什么很多男生你会一来就把他定义在就是朋友这个位置？其实我感觉第一眼还是要有一个好一点的印象，讲的第一眼缘嘛。再一个就可能通过一开始的一个初步了解，说话呀谈吐方面可能会有一个第二步的一个定位。对，然后就可能要心里会有一个大概的想法，这个人到底适不适合我。明白了。就说其实呢，就说女生呢判断一个男生适不适合做男女朋友，可能第一眼或者说前面的几天就已经有了这样子的一个思路了。对，如果他给你思维定性了过后，你可能再也没办法翻身了。就对，那么我想问一下，就说那也有很多男生他像作为朋友一样关心你，那么为什么女生会做这样的事情呢？就是我明明都没有办法跟你谈恋爱或者怎么样，但是为什么你发信息我还会搭理你，或者说还会跟你对话呢？是什么原因呢？我觉得一个还是出于礼貌的原因嘛。礼貌的原因，还有就是说只要男生他不挑明，那么我也没有必要去自作多情的去拒绝别人，对吧？就男人都没有说哎呀这个我喜欢你，你就更不用说哎呀你不要对我好啊，对对对对，你不适合我，对吧？对，就其实呢很多时候女生呢她只是这个顺其自然的在对你一些绘画，但是很多男生他可能就会自作多情的认为说女生在回我的信息，那么一定就是就可能是有点好感，还有机会嘛，还有机会，但其实都是大错特错。所以说呢，刚刚呢菲菲说到一个点，就是说除了第一印象很重要以外，男生和女生的聊天和谈吐，前面几次的交流也特别重要。对，就如果前面几次交流就一直让女生觉得这个人比较适合做朋友，那可能你就再也没有机会了。所以说呢，在和女生聊天的时候呢，我们要快速的在前面的几面呢就要深入到三观，就要深入内心。所以呢，下面呢浪哥告诉大家一个方法，就是第一个怎么样从朋友跨过恋人呢？第一条跟女生分享你的童年糗事，或者说你自己的一些糗事。那为什么这样子呢？其实正所谓是杀敌一千自伤八百，你想要女生她主动的暴露出她的一些内心深处不愿意说的话，你必须得抛砖引玉的引诱出来她说。那你用你自己的这样子的方式呢去引导她说出她的一些问题。记住一点，就是我们作为朋友，那么我们可能表面上聊的都是你好我也好的话啊，我多么优秀你又多么优秀，就聊的什么呢，很片面，聊得很肤浅。对，说聊来聊去就泛泛之交，大家都是什么呢，商业互捧。对对对 对, 对，但是呢如果你一来或者说你在合适的时候跟女生聊一下你的童年往事，你说哎呀之前做一些什么事很傻逼，或者说你再聊一下之前呢，就说让她感觉到这个事情并不是你跟每个人都说的，并不是只给朋友才说的这种表面朋友。因为只有真正的信任的人，你才会愿意跟他说一些你最脆弱的点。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呢，让女生呢觉得你并不是把他当成普通朋友，而是说愿意跟他分享一些脆弱点。那女生如果真的跟你聊开了聊嗨了，她也会愿意说一些，因为她会觉得人与人相互的嘛，她觉得你这么信任我，那么我也应该给你说一些我的事情，不然的话显得我就太不够意思了。这样一来二去呢，你就渐渐的呢在无形之中呢就深入了女人的内心。所以呢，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方法，就是自述童年糗事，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那么其实呢，和女生升高关系，从朋友跨到恋人呢，你要做到第二点，就是要有肢体的接触。什么意思呢？很多男生啊，他喜欢去猜测女生的心思，就是和女生出来逛街也好，或者说和女生聊天也好，他自己分不出来到底他是把我当朋友还是把我当恋人，他会去猜测。但其实呢，女生的心思你千万不要猜，
最好的方式就去测试一下，其实很简单的。比如说和女生逛街逛累了过后呢，你可能会坐在休息，然后这时候你会说，哎呀，这个哇，你这个好暖和啊，你手冷吗？对，用这样的方式呢去进行一些肢体接触，对吧？你拿这个，我拿着你，对吧？像这种的话，你看很容易就测试出来，其实女生呢对你感兴趣的，或者说女生呢她并没有把你当普通的朋友对待，因为朋友之间不会十指紧扣嘛。但是如果你去牵她的手，她把你的手打开，对吧？然后同时说，哎呀，不要这样子，你就明白了，对，其实她对你呢没有那方面的意思。用一种简单的方式呢，就可以去测试出来你朝思夜想、冥思苦想几天几晚上，甚至几个星期的你想要得到的答案。所以说呢，这种方式呢很容易呢就可以让你判断出来哪些女生呢是你值得花时间去对待的。像这种她又约你出来，然后呢又跟你去玩得很开心，但这个时候感觉好像跟你关系有点暧昧，实际上你又去牵她手呢，她又跟你说，哎呀，不要这样子，肯定是渣女，好不好？在这种女人身上呢，就不要去花费你的时间、心思，甚至金钱。那么去找到适合你的女生，适合真正爱的女生呢，来用心的花心思的对待她，这个才是解决之道。那么和女生从朋友升级到恋人呢，第三点呢，就是要学会照顾女生的情绪，而不是解决她的问题。只有朋友才会想办法去解决朋友的难题，但是恋人之间呢，更多的是以分享情绪为主。比如说呢，可能女生会跟你抱怨以下的一些问题。最近好多烦心事，心情特别不好。心情特别不好。那么这个时候呢，作为朋友和作为准恋人呢，他的解决方案会不一样。如果是作为朋友的话，就会问他说，遇到什么样烦心事啊？就是感觉和朋友相处之间出了一点点小矛盾。怎么回事呢？是不是可能有点误解吧？有点误解，是哪个朋友的误解？某某某，对吧？对。是什么情况呢？又是某某是某某事情？那种小事情。对。如果作为朋友的话，可以看到他和女生的沟通方式呢，其实就是要深挖女生的这个原因，然后呢尽量的去帮助女生解决这个问题。但其实呢，女生之所以跟你抱怨她的这个不开心或者怎么样，她的目的呢，其实如果作为恋人来说的话，她并不是想要让你帮她解决她的这个问题，她的目的是想让你分担她的情绪。所以如果你是想要成为她的恋人的话，你应该这样做，你说最近有点不开心，对，那就喝点东西开心一下嘛，对不对？然后我俩去，哇，你手好冷。然后我俩去开卡丁车，好吧？我带你去玩那个最棒的那个，像那种不好的事情，我们就这个让它随风而去，好不好？好的。对，用这样的方式呢，来安抚女人的情绪，这个才是你从朋友升级到恋人的方法。记住一点，很多时候和女生聊天，她所说的话，她带有感情色彩，她更希望你是用感性的行动对去解决他的问题，而不是去刨根问底去找到他的原因，因为就是原因有可能你也解决不了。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三点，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那么从朋友呢升级到恋人呢，第四个要点，强势带领。什么意思呢？朋友之间是商量，男女之间是安排。一般的朋友呢，问女生的话会说，哎，今天你想吃什么，或者说今天呢这个你想去哪里玩，对吧？都是商量，女生呢会有很多选择，或怎么样。但是男女之间呢，女生呢更希望的是被安排，说，亲爱的，我今天带你吃一个非常好吃的一个麻辣烫啊，吃完了我再带你去玩卡丁车，玩卡丁车我们再去看个电影啊，很舒服，对不对？很有计划。所以说呢，如果你真的是想要和这个女生呢从朋友呢升级到恋人，一定要记住一点，就是不要去过多的询问她的意见。因为如果你养成了什么事情都要征求女生的意见的时候呢，在最后的关键内部，你就会出现以下的结果，说你能不能当我的女朋友，就会被拒绝，懂不懂？那么如果我们凡事呢都自己来安排，安排这个安排那个安排那个，那么最后呢安排你呢成为我的女朋友，这个就是最棒的。
不知道兄弟们学会没有。好，那么如何从朋友升级为恋人，同时呢保证有一个长期稳定的关系呢？你还要做到第五点，就是不要伪装。很多时候男生和女生在交往的初期还是朋友的时候，男生喜欢去问女生一些问题，比如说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啊？我就比较喜欢成熟一点，然后成熟一点，大方，大方的男人，大方很关键哈。那么其实呢，像我本人呢，他可能并不成熟啊，天天啊很皮，大方根本算不上。大方主要指的还是举止。明白。反正可能你的这个个人的情况和这个女生她所喜欢的类型呢是不一样的，但很多男生呢就是为了和这个女生在一起去重新塑造了一个新的人格。据我所知80%的男生都会做这样的情况，就女生说哎呀我不喜欢太胖的男生，男生马上就去健身啊，就去怎么样游泳啊减脂啊这些。其实呢很多时候女生她对自己真正喜欢的类型她也是马不实在的。她有可能之前遇到了一个胖胖的男生，那个男生本来就没有什么魅力，所以给她造成了一个她不喜欢胖男生的一个误解。所以说你要做一个真实的自己，有可能她可能还是并不是真的讨厌这种类型。所以说呢为什么要做真实的自己呢？第二点就是因为我们在一起的这个相处是长久的嘛，你能够装一时你装不了一辈子。很多时候呢男生为了追到自己喜欢的女生呢，去委曲求全，去变成不像自己的，其实男人自己也很不开心，因为他觉得我为你跟你在一起我已经改变了很多。那么所以说这个时候男生会对女生的期望值会变得很高，那女生要是稍微这个没有达到期望值，因为在女生看来哎我你就是这个样子的，对吧，你并没有为我改变什么，对吧，你就是我喜欢的类型，所以女生不会觉得这个是个负担。但是对于男生来说，他要假装一个大方的人天天给你买东西，他确实负担很大。所以说呢，在一个男生呢和女生真的要成为恋人从朋友，那一定要用真实的自己来跟女生相处。如果他确实不喜欢真实的你自己的话，那可能你们就没有办法去配合成一对。总有女生喜欢胖的，总有女生喜欢比较勤俭节家的，总有女生呢喜欢这种浪荡成性的。所以说呢，不要去为了别人来改变你自己原本，不要去迁就别人，做真正的自己，找到属于真正的幸福。不知道兄弟们你们学会没有？当然呢，和女生的相处呢，今天所讲的远远不够。如果你希望能够了解更多的资讯呢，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浪迹情感，回复暧昧两个字，我会给你推很长一篇文章，告诉你如何从朋友升级为恋人。那么今天的把妹地图呢，给大家带到这里，更多的我们下期节目再见。